让我开始不禁相信说，这世界上会有人跟你长得一模一样。没错，今天呢，我们就突击来到东京，已经跟他约好了，两个人同框。はい、外したら似てるかどうか。はい、そうだね。三、二、一。Hello， 大家好，我小吴。有没有发现我们现在人已经抵达东京了嘞？噔噔！这粉丝们一直敲完，一直敲，一直敲完。你们猜猜是什么题材？该不会是女兄弟的题材吧？没错，就是你还记得上次我就看木曜的影片，然后很多网友传给我说，以为我去 fit 木曜的影片，对，以为是整人，你知道吗？以为是你本人。真的很多人以为那个是我，请看这边，这边有很多张照片支援，然后还有影片，请看。真的长得很像，说实话，连我看到都笑出来。因为通常有人说什么这个像你，这个像你，都会说哪有啊？那个真的是像到一个不行。我原本真的以为那个是你，真的有这个人，让我开始不禁相信说，这世界上会有人跟你长得一模一样。没错。今天呢，我们就突击来到东京，已经跟他约好了。谢谢阿元帮我预约了。那我们就一起去店里面看看那位牛郎哥哥，不知道是哥哥还是弟弟，不知道年纪怎么样，等一下去问问看他。两个人同框，一模一样的人同框。可是梦幻共演呢、欸、他今天晚上要工作，我就可以帮他代班。你说不会被发现的。我还要准备假发，我就现在可不可以准备了、欸、你现在要戴吗？对对对，我帮你拍拍。各位，我跟你说，因为罗曼尼先生他是金色中分长发嘛，对不对？对对对，要是他没换发型的话，我们今天就会一模一样，梦幻联动、欸、我听说他发型应该是不会换，因为他就是为了要跟罗兰一样、哦、因为他是致敬罗兰。那我要致敬罗曼尼。对对对。来，你现在给我这个戴，看一下。哇塞，你去哪里买的？台北地下街哦。因为日本是很长的那一种、okay. 我还有去看他的照片、oh. 然后把它剪到理想的长度。哎呦，你很用心耶。是是，真的，这一支要爆吧。我跟你讲，那司机大哥真的会吓到。哎，你现在这样跟他超像的。我以为你是罗曼尼桑。你这样是舒服的吗？舒服，很舒服。你也蛮像罗兰的。你有没有戴墨镜？有耶、欸、可是我是那种韩系的墨镜。没关系，你戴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天哪、欸、你很会 Q 耶、欸、因为我觉得你戴起来搞不好会更像。我靠，罗兰，罗兰桑。他那种字就跑出来，罗兰什么的，就是很多的 green green 的东西。我在这里吗？哇，哎、欸、我没进去过耶、欸、好紧张哦，其实蛮紧张的。下课有点压力，我想让你完全没压力。因为你就是很熟啊。真的开玩笑，真的开玩笑。好紧张啊，哎、欸、我现在走出去他们会吓到，会说罗曼尼你怎么迟到。我跟你说啊，欢迎来到里面。好精彩哦！好笑啊！哇，すごい！好酷哦，这是他们还没有营业的时候的样子。営業前の。3人とも初めてなんですよ。緊張しています。とても緊張です。これで来てくれたんですね。你打扮成这样子来了。逆に黒髪のカッパのウィッグ買おうか迷ってた。本来想说要买就跟你一样发型的。好有默契哦。如果说真的买的话，就两个都就是调换了这样。我们很像。克里桑德斯。先确认一件事情 ，OK OK， 就是我们到底谁比较大这样子，因为他叫我哥哥，嗯，都进了后盖脱鞋，哦，是是是，对对对，这 book， 1994年，不是日文系，94年，近い近い，93，93啊，哇，弟弟，啊，弟弟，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Okay. 我想说现在先来确认一下，说我们戴墨镜之外还像不像这样。サングラスを外したら似てるかどうか。はい、そうだね。一緒に。一緒に。三、二、一。像镜子，像照镜子一样。啊啊啊！真的好帅哦！すごい。じゃ今日から出勤しても大丈夫ですか？あ、大丈夫です。
たい時に。刚好他想休息，你要不要？可以耶，可以耶。我准备来上班。お姉さん、你可以来。やっぱかっこいい、やっぱ僕もやっぱかっこいい。刚刚说我还有在他的 Instagram 上面看到有唱一首歌，可以请他现场唱一下。Boy, the sun of a star, the star, the star. 找一下。Instagram で歌を歌っていらっしゃる。有有有。今歌っていただけますか？見てください。お兄さん、お兄さん、お願い。オッケーも。可愛的大丈夫？可以可以，他站着，他站着 ，OK OK。Go。我的沙拉让他不敢走，他怕没人留。嘿。没人在别人身来安慰。我的心不甘，没人在来自远方。早就想听了，你知道吗？大哥等一下。啊，没事没事。これも台湾持って帰ってね。あの、你可以把这个学起来带回台湾。ああ、ちょっと教えて。台湾のファンの皆さんはすごく二人コラボするのをすごい楽しみにしてます。何か台湾の皆さんにお伝えしたいことってあります？台湾ね、やっぱご飯やっぱ好きなんで、もちろん小籠包、はい、パイナップルケーキ、はい、トゥーファトゥーファ食べた。トゥーフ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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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真的好像哦。トゥーファトゥーファトゥーファ。食べてもめちゃくちゃこう盛り付けたいんで、很多料嘛，很想要加很多料。めちゃくちゃ入れてくださいっていうだけですもん。嗯，いっぱい食べさせてください。就下一次去台湾去点豆花，说希望那个豆花店的，加很多料这样子。然后跟台湾的粉丝说，欢迎来店里面找他之类的。对对对。台湾的皆さんにはぜひお店に来て、ぜひいらしてください。はい、ぜひぜひ。あ、台湾の皆さんぜひね、ザクラブね。哎、欸，你叫的很夸张哎！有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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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请他称赞你几句，我说称赞女生漂亮怎么称赞啊？私はお客さんとして。The Club 剧场。OK OK。OK， 好的好的。初めて来ました。緊張してます。可愛い。你要说，可是你不太会喝。我啊，あんまり飲めないです。お酒飲めなくても、俺に酔ってもらえればいいんで。飲まれても楽しいんで、それがザクラブなんで。哦，真的很像哎。我们近看一下，真的很像，观想一下。微笑。你对的。罗曼尼，你就说我是罗曼尼，我是罗曼尼的。哦对。哇，好厉害哦。罗曼尼。我是罗曼尼。好的，我们现在已经出来了。刚刚见到他，真的非常非常开心，是我哥哥，而且他人超好，超好相处的，真的，是觉得他很可爱，对不对？对，他超级好相处，非常亲切，而且很会聊天，这样子。重点是跟我长得很像，已经业绩长虹了。反正呢，这次的寻亲之旅非常成功，大成功。